好，我是喜恩，欢迎收看我的 YouTube 频道。今天分享的歌唱小技巧就是教大家怎么样从小声到大声的练习。很多人在电视上看到一些歌手飙高音高亢的声音都觉得很想要跟他们一样，但是到底怎么样可以练习跟他们一样呢？关键呢，就是当你在平常练习的时候，你要开始意识到你的横膈膜，横膈膜在这边，好不好？横膈膜唱歌的时候，它必须是要在用力的状态之下，它不是松松软软的。你现在讲话一下，但在讲话的时候呢，稍微大声一点，你的横膈膜其实有在用力，对不对？所以当我们唱歌的时候，横膈膜当然也是在用力的。这个练习呢，就是你可以从小声唱到大声，再唱到小声，用任何的母音都可以，比如说像是任何的母音都可以，记得要从小声开始到大声再小声，然后你去观察一下，当你在唱歌的时候到底是哪里在用力，哪里僵硬了，或者是哪里没有用上力气。记得呢，你的横膈膜一定要用力，小声的练习，全部都从小声的开始，然后越来越大声，然后再变成小声的，你就可以慢慢的感受到，当你在唱歌的时候，你的身体到底在做什么，这是非常重要的咯。这个呢，就是今天的歌唱小技巧。如果你有任何其他关于歌唱的问题，或者是关于到底怎么练习，或遇到什么困难，你可以把这些问题写在下面的留言板给我，我会尽快的回答大家，然后录制 video 给大家看，好吗？如果你觉得这个影片对你来讲有很大帮助的话，也不要忘记分享给你的朋友咯。 See you next time. Bye.